大家好，今天呢我来给大家踩点，现在来到了 Stave Lake， 那这是一个适合初学者原装吉普的地方。唐大叔呢四月份开始要组织这个温村的本地的线下活动了。多数和唐大叔买吉普的都现在很多还是在开原装吉普，那唐大叔这个小改装了一下，但是也基本上算是跟原装差不多吧。现在呢我已经来到了 Stave Lake， 现在在往里面开。基本上主要的道路都是坑坑洼洼而已，那慢慢进到这边呢，现在开始有一些不同的路线可以选了。唐大叔刚刚车子拿去做了一个 regearing， 所以呢昨天才拿到，照理说今天不应该来这种地方的。大家也看到了，旁边的话有很多其他路线可以走啊，各种难度都有。那唐大叔呢踩点为主，这里就不搞得太疯狂，主要是把要玩的路线找出来而已。啊，这种小烂路呢走起来晃晃悠悠，很有吉普的感觉，没什么特别难度目前为止，所以我继续开，一会儿有什么好玩的继续跟大家聊。连续过了三个小桥之后呢，现在来到这一段，那走进了大概十几公里吧，可能以越野的速度可能要走二十几分钟。现在看到我左边有一条路可以上去越野的，那下次我们一起来的时候可以再去好好看一看。那现在呢就是最主要目的一直走到底，这种很适合初学者练手的地方我觉得还是非常不错的。那目的地的话嘿嘿，肯定有更多惊喜啊。现在又平坦了，我们继续走吧。前面看到水了，看到了这个 beach， 看到了湖的旁边呢也叫 beach 嘛， anyways 不管叫什么，根据这个湖水的涨潮落潮的大小吧，这个露出来的沙滩这部分呢有大有小。那各位现在这种天气泥糊糊的，这种其实是来玩泥巴非常好的一个地方，原装吉普也好改装吉普也好，来这里应该是非常容易的啊，大家可以来练练手最主要，然后这也是个很好的目的地。那车停这儿呢，旁边有小河什么的，走一走也是不错的。来看看，哇 ，Stave Lake 还是蛮漂亮的。我再来看一下这边呢 ，Stave Lake 里面对吧？有水啊，有什么？有人在湖边。然后我走到这个地方，旁边有条路其实是可以下去的。这条小路呢是一个 service road。也就是所谓这个工作人员自己走的用的这条路吧，那慢慢呢就变成大家来越野的人来用了这条路，非常的好，因为它是围着这个湖的，所以我们可以这么一直转过去，一边看风景呢一边小越野一下，非常的有意思。这里呢就是可以下去了，我觉得唐大叔今天就这儿作为我们最后的地方吧。大概看一下这里，那这一大块 playground 呢就是我们下次来的最终目的地，然后大家来这玩。我四月初呢天气好了就准备开始组织活动了，这里作为咱们第一站来玩吧，好不好？然后呢我会，如果加过我微信的我会发一些微信在上面通知。那现在三月份了，四月份看看月头这样前十天找个时间，找个周末或者怎么样。好的，那唐大叔自己会再转转然后就回去了，不想搞得太那个，车子刚刚弄好还是要 baby 几天，然后呢我期待和大家很快的见面。 OK， 今天先到这里喽，我们下次再见喽，拜拜。现在大家看到这已经快出来小路，一边躲小坑一边开挺有意思，这样的话呢很能帮助你熟悉这个吉普的宽度。吉普其中 trail rate 的一个指标就是 escapability， 就是讲它的这种通过率啊，还有一些东西。所以呢，刚刚躲来躲去很有意思，现在就出来了，非常有意思。已经等不及那个到时候大家一起玩了。那今天的踩点呢就到这了，我们下个月见喽，拜拜。